我们今天做的是空气动力大肠，只要开气，气就可以从这个管子到这个钢瓶里，然后再从钢瓶输送到这里来。这个开关可以让它像它的手动。等一下，这个怎么被你拔掉了？等一下，然后这个开关可以让它的头动。你要把它还扯起来。遇到的问题是，要怎么把这个装上去？后来又不行了。哦，我的插电又起来了。老师，这是什么？啊，像是胶粘，像是胶粘。好奇怪哦！对，刚刚把气太多气都爆了。